沈玉琳挑战更高难度的才艺。来，沈玉琳哥，他不难呐、啊，你会弹吉他吗？会弹。沈玉琳哥哦，不要唱，背后哦，不要跌倒。我怎么连拿到背后都会跌倒？不要抽筋哦。OK， 进进进。拔起嘴，你有情气，有情，不要弹。今晚七点，真的了不起。